果我要把什么 REPT 这些 拿进来的话，第一个我前面一定要09，哎，所以我怎么做？第一个加个等号，等于什么呢？先一个09，啊，记得它是文字，好，09对哈。啊，当然如果特别注意哦，你公式不用一次打完，你可以先打勾09 ，OK， 然后呢后面加一个 and 什么呢？哎 ，and 哈，这个文字串怎么串这个？打个勾0911，啊还没打完啊，没关系啦，哦，我是建议啦，有的时候你不用像有些同学哦，喜欢就是一次全部打完之后，然后打勾发现错了，错了哪里？我光他，啊，问我说老师哪里错？我怎么会知道？我建议你慢慢先打，确定一步一步，就是前面 OK， 你再往下，你不要一次全部打完，错了哪里？我看我也很辛苦啊。OK， 我的习惯是我先对的，再继续往前，错了就停下来找问题。OK， 所以大家知道意思吧？哈，啊，你不要一下子就是一直全部打完。OK， 然后 end 什么呢 ？end 一个减的符号，哦，减的符号。OK， 啊，一定记得前后要双引号，有没有？哎，0911，然后再来什么？and 这个，那问题是如果你 and 它不对啊 ，and 什么 ？and 它那不就是84？哎，少个零怎么办呢？所以记得哦 ，and 后面的话呢，我们就 and 哈 ，i 重复就是把它拆开来看，零跟里面的数字分成两部分，前面是重复几个零，后面再把84加上来，那要重复几个零哦？我们可以用什么？用刚刚用过的 REPT repeat 什么呢？零，所以记得哦，前双引号加一个零，后面的问题是重复几个零？84是两个字嘛，哈，那补一个零，哎，可是规则是什么？就是用3去减，3减掉什么呢？它里面有几个字？就是 len 自己打好了，这个比较短，前括弧。然后给他这个，跟他讲说，哦，你帮我算一下这个储存格里面有几个字，后括弧。那三减掉，三减掉里面几个两个字嘛，所以回来一个字，有没有一？那一直就重复一个字，哎，重复一个字。那按确定之后的话呢，他就补一个零。那还没结束怎么办？没关系，后面怎么样 ？end 什么呢？那再把84放到后面去，所以补几个零跟。它的区码是分成两部分的，这个是补几个零，这个是它的区码，打个勾，哎，有没有084？这样就 OK 了。哎，那末码怎么做呢？哎，其实你想说，哎，末码好像跟什么，跟这边好像规则一不一样，一样嘛，差别只是说这个 G4 哈，变成 H4 而已。所以其实哦，比较聪明的做法是什么呢？就是把F4 的后面这个 end 哈，一直复制到最后面，有没有？包含这个 end 哦，好，复制之后做什么？贴到后面去，然后把这个 H4， 把 G4 怎么样？改成 H4。啊，我习惯是选取点一下，或者直接选 H 这个啦 ，G 改的 H 也可以，两个方法都 OK 哈，反正哪个顺手就哪个方法 ，OK。这样子的话呢？应该就大功告，应该看得懂吧，哈 ？OK， 那我们来打个勾看看哦。如果理论上没有错的话，一次就做正确了，哦，啊，最后的话呢，下面就全部填满就好。所以这边的话呢，就直接在右下角这个空点快点两下，这样就大功告成了。OK， 啊，之前有同学问说，老师这个为什么快点两下？不是这样向下填满吗？当然也可以这样嘛，只是说这样太浪费时间了。空点哦，特别是要右下的边，快点变成黑色，这样就自动填满了。OK 哈，哦，所以应该。他怎么知道要填到第几个？哦，他会跟他的第一栏，他的那个左边这一栏，他会跟着左边这一栏。那万一中间有缺资料吗？就比如说101是空格，然后从102开始接。那有可能他这个就没有，就断掉了。对对对，所以你。假如说好像刚刚这个啊，这个问题很好，就如果你旁边没东西的话，比如说你这边插入一个空白栏的话，那你这边点两下哦，哎，它居然还会，理论上如果你旁边是空白栏的话，应该是不会的哦，不过插入栏可能里面它已经预先帮你放一些资料了，所以它
就很聪明、哦、所以新版本旧版本我记得好像它空白它就不会跟着了 OK 大概是这样、哦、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好来试一下所以 REPT 加 LE、啊、如果像刚刚这个地方、哦、假设公式太冗长、哦、你一下记不起来你可以从云端白板或讲义里面、哦、我是建议你可以从云端白板里面的文字与资料函数找到那个第一个答案文字与资料、文字与资料函数的那个程式码解答、哦、然后这边的话呢你把它往下拉这边就会有刚刚我做的答案了，哎，应该在第几页？我看一下，往下拉，往下拉，这边，哦，这边就有了。在第几页的话，你可以参考那个云端有第三页的地方，哦，综合练习，然后你往下卷动，它会出现第几页？我是这边会显示第三页，第三页的部分的话，就我刚刚我打这个一样一模一样的公式，我有把它贴到云端上面给各位参考。不过最好了哈。我是建议你就是要熟练这个方法，因为未来有很多的栏位是不存在，你需要把它用公式串接的方式把它变出来。哦啊，那个这个时候的话，你就要熟练哦。所以，就是自串 and 储存格 and 一个公式 and 然后一个储存，类似像这样，一直把它 and 中间一定要串接，如果没有串接。那它就会发生错误哦 ，OK。那以后在写程式的时候也是一样哦，写 VBA 的话也是会有 AND 串接的这种概念，几乎是一模一样。那差别是说 VBA 的 AND 前后要空白，这边不用空白哦。这个我想请各位再熟练看看哦，试试看。那、啊、当然这个 REP 加 LE 不是标准答案哦，还有其他的方法。OK， 哦，试试看好了哦。